记者林正平台北报道，郭书瑶长相甜美，拥有一奶好身材，以晒很大广告走红。本被以为只是个无脑妹，后来她回归淳朴，以《景美女中白河队》故事为基底的电影志气，拿下金马奖最佳新人。此后翻红，越活越有自己的样子，跟金阳、伊伦的子弟恋都大方认爱。郭书瑶日前飞到伦敦参加台湾设计师詹朴的2019的春夏新秀，这是首次参加时装周，以一袭深 V 星空装现身，除了胸前开到肚脐外，背面也比照办理，展现十足诚意。他也分享首次参与时装周的心得，我是第一次看，看得很认真，很像是来到另外一个世界，远离喧嚣的森林，是都市没有的宁静感。瑶瑶日前飞到伦敦参加时装周，翻摄 IG， 瑶瑶又为设计师詹朴放送性感。Apple Jen 提供。